不是，也没人说你们结婚了，每天晚上都能在家免费听到交响乐呀。白天是温柔暖男，晚上立马花声演奏家，这体验主打一个痛并痛苦着。这呼噜声不仅统一准时打卡，还能玩出 N 种音效，自带节奏，忽高忽低，动物园集体开大会。半梦半醒间，还以为是谁家拖拉机开出来了。有时候还会创新编曲，呼噜里夹杂着磨牙、说梦话，尝试过一觉踹醒，结果人家迷迷糊糊翻个身继续睡觉。就连人类幼崽也加入了这场嘘寒大战，结果呼噜照打不误。人的嘴巴居然能发出这么多千奇百怪的声音，所以到底有没有什么办法能给解决一下？